表其实要四个步骤，第一个把资料四个储存格啊，四个 text box 的东西丢到 ABC， 然后 EFG 呢就是自动丢公式，丢到这个字串里面，它会自动帮你放到储存格里面并执行。OK， 那关键的地方就是说，如果里面有列号哦，把它改成 R。OK， 好、哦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如果里面有双引号，要变成两个，其他大体上都差不多。啊、做完之后啊，哎，再来的话，我们基本上就可以看到我们要的大概结果。啊，只是说里面可能有一些地方细节部分，比如像这边哈、哦，如果字型它预设好像里面全部都是什么微软正黑体。那我干脆你就全部把它什么整个先预设调成微软正黑体算了。另外的话好像全部都字中，所以我们干脆把这个整个范围全部把它改字中算了，对吗？全部改字中啊，这样输入就字中了。但是如果说你将来哈、哦，你希望能够透过程式去撰写的话啦，其实云端上我有放啊，程式也不并不复杂啊。如果你要把那个程式就是，字的颜色什么？就是你做一个就改一个，做一个你就是 range A 的 HR and R， 就是到那个最那个范围哈、哦，它的 font name 等于微软正黑体就可以，这个就是手动啊，不自动哈、哦。那、啊、另外的话呢哈、哦，对齐方式就是 horizontal 就水平嘛 ，alignment 就对齐方式等于 X L center， 这就自中了哈、哦。这个是用程式写啊，当然两可啦，我想这应该也不是很复杂的东西啊，所以你大概不然就自己先把它设定好，这样就一劳永逸了，反正你也没几个地方哈。哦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最后其实框线也可以再帮它画上去啊，不过这个可能再加一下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就是还要再做什么呢？哎，因为我输入完之后嘛，那应该怎么样？清空里面资料，所以哦，我再输一个，应该是 BBB 好了，然后输入资料 ，Enter， 好，随便输入，然后按新增之后的话，应该怎么样？它要输入完之后啊，自动帮我把这个范围的资料清空，然后游标放回到这里。那怎么清空资料？其实非常简单，如果你要清空资料的话，这个东西里面呢就是丢没有东西，那没有东西怎么写啊？其实基本上呢，程式就是跟他讲说啊、哦，我的 test box 一里面的资料怎么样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没有，那就是清除的意思。 OK， 这样子就是清除。那一样的方法哈，就是，第一、第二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第三到第，所以总共会有我们有一二三四嘛，所以就是这边改一下，这应该就复制贴上就可以完成了。三、四，那最后游标放在 test bar 的一，那怎么放呢？其实非常简单 ，test bar 的一怎么样？这个它里面有个方法，把游标放上去啊，叫做 set 就是设定。游标放上去就 focus， 所以就 set focus 就 OK 了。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游标就自动帮我放上去了。OK， 那我们来试一下。基本上啊，如果有没有清除，就这样子，把空的资料放到里面，它就没有东西。然后最后游标放上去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做完我们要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不是我们要的结果？所以再来的话，我就输入一个 CCC， 反正 Enter 它跳下一个。不过 Enter 啊，这个地方它还在跳这里，你还在按，好像还可以更好了，按新增。那我们应该怎么样？就是把资料新增到这边嘛，然后这四个清空，游标放回去了 ，OK。